李勋判断这一切像是某种试炼，他开始逐一拆解宿舍的设施，电路、管道、门锁，每一次动手都会发现暗藏的异常。门锁内侧有干涸的血迹，通风管道里卡着一张发黄的学生证，电闸后方的墙壁被挖出小空间，色满发霉的纸条上面写着“快离开2点30分”。他逐渐拼凑出一个恐怖的真相：有人曾经按照这份时间表行动过，并一个接一个消失。2点30分快到了，他决定逆向操作，把所有工具放回原位。可当他回到机房，工具箱却空了，只剩下一张泛黄便条。下一个完成了吗？